海底捞一个小料台都9块钱，所以我10块钱小料台涮品台，包括下酒菜全都有。东北人卖肉必须按斤卖，48一斤，卖价48一斤。对呀，你现在这个店儿，一个月能做多少钱？我们就是最淡的时候，一个月要做100以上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在东北啊，大家都知道，今年餐饮的重头戏就是极致性价比到底应该怎么做。今天我们来东北，就是专门来探访一家自己是工厂，工厂做的很大。而且现在还做了一个火锅店，做了一个创新的产品逻辑，叫川锅底。什么叫川锅底？以及说它工厂现在做肉性价比能做到什么程度？我们过来看一看。孔总，欢迎来到哈尔滨。这是我的工厂店，专门卖牛羊肉的。就是你们自己生产牛羊肉吗？对呀，一年能做多少？一年30个小目标吧。啊，不是真的。第一是好吃，第二性价比。对，性价比还是你在说的一个重点的关键。是我看那个门头上写了很大一个字叫川锅底。对，川锅底。这川锅底到底是个啥？川锅底是什么啊？一会儿吃上看。首先是半自助到底是个啥？这拿牌儿，这还有冰淇淋啊？有啊，就是一个人花上10块钱。从那边那个冷饮开始啊，这边呢我们叫做下酒菜，往这边开始走了。我这都是东北传统凉菜。对，你平时常吃的，你像鸡蛋啊、青菜、丸子都是跟安井合作的。正常大家需要在火锅里再点的素菜，其实你这儿都包完了。对，你不需要再单点了。小料也在这儿。对啊，人家海底捞一个小料台都9块钱。是啊，所以我10块钱小料台、涮品台，包括下酒菜全都有。你点不了别的东西，我们这没有菜单。那进来咋点呢？几个人团几个人的那个川锅底，然后一人10块钱就搂吧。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我只能说呀，东北逼确实值钱。这玩意儿10块钱算过吗？保得住吗？保得住。当然我干了6年了，到今年正好在直播呢。还做直播？嫩卷吗？我们给全国门店卖券嘛。你看现在直播间500多人。哦，自助小料是能够做到8块9的。对，我们这个直播间特别神奇，搞一些大厂的时候能排到抖音的全国火锅榜的前5。川锅底到底是个啥？非常简单。其实这个川锅底它在最底层装的是我们东北的那个黄心酸菜，然后上面呢铺的就是这个羊肉，这个叫做海拔酱，是大约7、8种干海鲜加到这里，它会提一个鲜味儿。这个是皮皮虾和螃蟹，但是这不是鲜的，带过的，它是半干淡盐。然后那边呢就是大虾，这壶里就是清水，清水加到这个锅里之后呢，一会儿那个虾脑袋里那个虾油和螃蟹里那个螃蟹黄全煮出来了，这个锅上面会拌着黄色的那个虾油，吃起来就是鲜中加鲜。这一个锅底多少钱？119块，里面是足足的1斤羊肉。这个就是东北版的有料火锅了。对，盖儿给它开开，然后一会儿咕嘟上5分钟，打开了以后，你尝第一口，嘎嘎鲜。品类创新确实有意思啊！我真第一回吃这样的东西。来口尝尝肉。最突出的酸菜味儿和盐味儿和那个海鲜那个香味儿，就能出来，完全看得出来啊！你看这肉一点不带散的，没椒原切是吧？大哥，你放心吧，我们自己都吃。对，这就是自有工厂的优势，自己不坑自己。你加肉的话，这一份肉多少钱？我们按斤卖，按斤卖。东北人卖肉必须按斤卖，48一斤，卖价48一斤。对呀，那生肉都裹不住吧？我是工厂。那你现在你这个店毛利能保多少啊？50的毛利。羊肉上你应该做不到50吧？你一定是综合的吧？你别说羊肉，我牛肉也是48一斤，肉确实不错。这是多少？这是足足的半斤。底下也不铺什么白菜。追求性价比是什么？别过于去装饰这个东西。我觉得肉好就好了。铁盘子2块5买的。我觉得东北品牌能跑出来有一个重要的点，就是实在。小菜这么粗犷吗？哎，就这么套个方袋就上来了。这是我家在全国的特色，就没有什么装饰。好吃。现在73家店了，73家核销门店，签约是130家。你现在这个店一个月能做多少钱？我说了怕别人不信。我们就是最淡的时候，一个月要做100以上，好的时候这个店的话要做到130、38张台，基本上就一天翻4次。既有你们性价比的原因，也有你们川锅底的原因，也有你们自己其实做直播做得很好的原因。对，所有原因要都总结到一起。这就是万福楼的母工厂。对，占地面积是5万个平方，整个生产区是13万方。因为这就叫实力吗？规模确实震撼啊，还行啊。